将乌色的残土交淹在闽南红砖，伊经历了什么款的改变？这种天生的乌色的胎记，要怎啊变成美好的回忆？一对一对看起来真普通的闽南红砖，背后伊阁蕴含着什么款的故事？老闽南，闽南老树叶系列，都在走入晋江市非遗项目。闽南红砖，传统烧制工艺。过年，咱今仔来五对市，我教你一句闽南童谣：石条游民庄，石条游民庄，石珠石条胭脂妆，石珠石条胭脂妆。这几句闽南童谣描述的就是闽南传统建筑的材料，其中游民庄、胭脂庄、六角庄讲的就是闽南的红砖。根据泉州下游业调查纪要记载，1924年。李光宗重修泉州文庙时阵，贴落来红砖顶面都印有宋徽宗政和三年，可见泉州建庙烧制红砖的历史可以追溯到北宋徽宗年间，到达已经历经900多年了。今年55岁的陈宗启，从小就跟在丁文人身边有红砖烧制技艺。是现在难得还在坚持使用土油烧制红砖的手工艺人。砖啊，用的叫铲土咧，铲土就用在第二层的土，这个土到接烧起来，砖啊来红，砖啊那个面来更红。闽南地区丘陵起伏，蕴含丰富的高岭土的资源。这种土有良好的抗塑性跟耐合性，是制作红砖的天然材料。而且这种土含铁的元素高，在咧烧制时阵，土壤内面所含的铁元素被氧化成三氧化铁，容易呈现出鲜亮的土红色。搅拌了的土质，打湿度拄啊好，就可以开始来制作砖皮了。不过今仔砖皮的规格大小，却成为了伊甲伊的弟仔陈锦辉意见无统一的所在。是啊，啊，咱种个上早，咱种个红砖是毋是较大块只？阮的规格是5.5公分，5.5×12，啊，乘14。这规格是用伊5×8×20。但是一个人要问了吼，问嘛看咱种个说会去做哩，做咱大块。咱跩订单一件，跩还得阁收，上少还得阁收2-3个月时间呢。啊，2-3个月时间你也是1-2个月要用，咱这也无在耽误啊，你听无？做生意就讲一个信用，你听无？安尼看也无法啊！即摆沟通，因为两代人的理念无同而停止。不过陈锦辉并无因为安尼就放弃。因为一块大地，真久我都无烧了，我要先试卖了，试看一卖。哦，就是安尼，我尽量说，较紧的试试下咯。到时候我通知你。哦，就是，感谢。客户的理解，和陈锦辉再一摆看到淡薄希望，伊决定阁去争取阿姐的同意。姐啊，你咧要伫大块装的客户啦，我第一说，我说无咱先试几块半块看一摆，看效果怎啊？就做啦，我是有个也是上介意咱这个运，比如遐个传统的遐个春节有条无？咱也有遐一两万块哦，传统的遐工艺安尼啦。现在装配的制作已经机械化。不过，为了更加接近传统红砖制作的工艺，陈宗启决定再现传统的手工艺。传统制皮的工艺，就顺着茶的砖模的表面抹一款茶水，防止土去掉了，再过用砖模来压出砖皮，然后刷落去，还有繁琐的手工釉面的工艺。卡片的砖啊，来结实点。那个另外上重要的釉面土，主要是用咱内面的土选上好的土，来到遐改这个面安尼。这遐砖啊，有耐油水啊，更加多会加正好，佮色底也加正红俩。
手工幽面的工艺是机器无法通代替整个制作流程当中核心的工序，考验的是手艺人的敬业跟耐心。不管是拍砖皮还是上油涂，都得果断，而且力得均匀。经过重复两摆到三摆手工幽面，砖皮的内部就愈来愈窄，伫表面也搁较平坦光滑。你相比于机器，几多点钟了就可以快速行大便捷。传统红砖的砖皮，却需要伫自然的环境当中，烘干20至30日。种个砖啊，未做寒打的，寒打砖啊，会破安尼呢。这个砖啊，油水无分好了，砖啊，别个烧起来，石地也无分红分分铁安尼呢。所以说，可能自然打安尼呢。伫咧砖皮颜色由深变做浅。啊，意味着砖皮内部的水分已经是挥发出来，就可以入油烧制了。为了让油内面的砖皮受火面更加均匀，经常就采用斜向叠加的摆放方式来堆起来。但是这种叠加的方式却意外让红砖留下了一道胎记。无掉砖啊，迄红的许冲到自然乌的，所以这个花纹是安尼形成的安尼呢。所以红的是掉砖啊。一条一条乌色的条纹，伫规块红砖顶面显得相当的醒目。但是闽南的工匠却可以利用红砖本身的这种特殊的胎记纹理，按照一定的美学规律来贴墙体。远远看是红砖堆起来所成的清水墙面，你近看只有条纹构成的特别的图案，就亲像婴儿的帽，而且更加复杂的规则的图案，也引起真侪人的好奇，平的图案都计是只吉祥寓意的图案，哦，比如说经常用的，也阁有像一个所在，哦，伊这个就是叫做万里不断条的一种花纹，将伊当作是一种长寿吉祥的象征。墙面贴起来这跩精致的图案，也承载着真侪人对美好生活的向往佮期待。在伫正式烧油之前，陈总客也得要举行一个小小的仪式。土地公哦，今仔日9月初3吼，开始开好烧好油，好人来拜拜吼，工人平安顺利，出入油平安顺利。伫大油烧起，我见你从个香粉水化油哦，是烧种茶，烧种茶起来烧起来石地来青红安尼呢，其他梅啊啥物烧起来石地无种个效果安尼呢。好，这核桃哦，恁遐就较慢嘞。你若遐伤紧的话，遐水分排袂离砖啊会破。歹歹的茶叶烧制一礼拜了，伫咧出风口无必然排出来，也意味着红砖的水分已经是蒸发了咯，可以着手来烘油咯。你所来去，得搁较细致来添茶叶，控制油内面的温度，保持大概上升50度的出现。相当长伫个环中的烧制过程，一度予陈金辉想要放弃。用天然气烧制过程，唔啦方便快捷，而且产品袂存在色差。那为什么阿杰要坚持用涂油来烧制这种老办法啊？对啊，哦，这个是用个现代油烧的种砖吼，甲恁种个压类似吼。这是用个康宁砖，用个烟灰啦。是啊，将高油烧起来，为了只色颜色样子来贴。可能针对你也差点做，不然总是想要做个用比阿吉人老公。因为阿杰一再坚持，而这摆轮到陈金辉脱牛了。经过长达40几日的烧制，逐渐失去的茶叶，阿咧提醒陈总客已经到开油的时阵。这摆这跩大规格真个品相上，阿杰甲迪拉两个人都真期待。这靠阿当那个吉声，真啊激动就好。在红砖之间传来长嘶的声音，让陈总客知影说，这两个月来的辛苦是会值得的。陈金辉更是赶紧带上样品，和古建修复的老师傅来看卖这个成品会用得袂。像种个砖，甲以前那个亚砂厂啊，种效果也跳舞，种传统砖来，我是爱穿种个色面。规格咯，颜色咯，包括在线条咯、平整度咯，佮也贴啦。你我看也侪人伊都无通烧种效果啊，也水哦。咱种传统物件计是个用心尔。
红甲乌相结合的纹理，伫咧贴墙体时阵自然形成的装饰，和这个墙面的变化显得丰富、自然、活泼，和严谨的建筑增加一点啊律动的美感。喜庆艳丽装红色，和冰冷的建筑增加了一分家的温暖。里面前一栋伫凌水古城楼的范阿楼，是菲律宾华侨吴随礼回乡起的，到现在已经有七十几年的历史了。早阮三叔讲夹倒来，也是七岁倒来，啊，到结婚就是按这来结婚，哦，按这来结婚啊，我就是按这来出生的，因为你会使捡干哪来捡咯，第一站也无啥物医院也无在咯。对于吴鹏鸿来说，这栋红砖范阿楼唔但乎老爸细汉的时阵提供了一个可以点的所在，而且内面的一块砖一块石也充满了亲情的温暖记忆。啊，这外口跩是早阮起的七十多年了跩砖，拿水拿铁拿根啊，做干啊个流体啊，洗咧。今日按土下来佚佗，哦，啊，暗时今日倒土下来睏，啊，规地礼拜秋千啊，也唔免去行方向，也唔免跩咯。点在一搭，恁可以看到因每一代人留落来生活的分量。虽然时间就咱做几年，时时刻刻都伫咧改变，但是唯一不变的是因对这块厝的珍惜甲照顾。伫咧有闲的时阵。陈宗客甲弟仔陈锦辉也经常去古城楼咧看一块保留落来古建筑，看家己小姐即跩红砖最终的归宿。在正爱南京的时候，就在安尼起个石地也损失啦。从个咱从个传统工个烧个，起个家己从个本质跩吼。啊。它比较统一点吼。啊是啊，袂啊，在安尼起个算是正接近咯，有无哈？看到面前甲古建筑配搭了相当好的红砖，看到阿叔的表情，陈锦辉咱就最终理解了阿叔当时的迄份坚持。本来想要用天然气烧一个窗花，劝阿叔放弃涂油，改用天然气的小心思，在这个时阵也发生了改变。这个花窗哦，市面顶的皆是现代要烧的咯。你看，咱是不是可以用咱传统的工艺来烧出？你若是用咱种油炉烧的种，伊个也较自然啦。是真。啊，有无啥物在新的产品啊？怎啊改开发了？如何开发？嗯，是啊，嗯，有创新的，嗯，但对不起，真是。阿杰甲弟仔连代人理念的无同，也铸就了各自的坚持。但是这种坚持到现在有一个共同的目标。离别平常晋江市的非遗项目，唔那是对多年来坚持传统工艺的认可，也和阿叔甲弟仔两个人更加坚定传承这项老手艺，制作出最传统的闽南红砖。